车型上啊，大家知道的，宝马的所有的运动方向盘呢都是纳帕真皮材质的，包括我们这台车上。咱不愿意说话了是吗？你是不是有点自闭啊？宝马是不是要改款了？没有，你像宝马这改款周期还是比较长的，大家可以放心的购买啊。嗯，如果要改款的话，现在购车那一定是好事啊，因为改款之前车价优惠力度都是非常高的。有帕拉梅拉吗？有的，咱们隔壁就是保时捷，咱们是一家的。对，帕美的话呢也有试驾车啊，是一个龙胆蓝的，波尔多红的试驾车。好，感谢这位朋友送的小心心。好多朋友在问五三零尊享啊，尊享现在咱们裸车可以做到47万多。话不多说，亲自看车去提车。咱们店地址在松北区中原大道9656号。对，松北区中原大道9656号，哈尔滨龙宝宝马。可以导航，你搜索哈尔滨龙宝宝马，它就直接到咱们家了啊。对，目前的话我们是不接收省外的订单的。对，省内的话我们家能做到全黑龙江省最优惠的价格。不是能做到，咱们家一直都是黑龙江省价格最低的。好的，无锡看一下，稍后去看啊。二系也有现车，但是没有展车啊。二系的话是25i，有现车，有两台现车啊。四系四门有现车，看您考虑哪一款配置。像运动药业的话呢，我们是一个月之后能到车，大概。然后现车的话呢，是两台325的标配啊，外观是旷世白，内饰火山红的两台现车。双门药业430，下个月能到，外观是碧玺灰的那一款。啊，这个车门为什么可以停在这儿的了？啊，这台啊，730七系标配的啊，车门角度保持，它是一个无极可调的车门啊，就是你开到哪儿的，它就会定在哪里，它不会跑掉，会跑。它不会跑，它就定在这儿了，你开到哪儿的，它就定在哪儿了。也是比较便捷的，你像传统的这个车门的限位器是做不到这样的功能的，尤其是咱们去这个商场啊，在地下停车的时候，两边车停得特别近，有这个功能之后就会特别的方便。看看后排没有问题，咱们看一下这台730的后排。太低了。